不会再有孤独，在漫长的旅途等下一站结束，他们送的祝福最珍贵的礼物，原来爱是那样简单，让人嫉妒简单的幸福，把时间都停住，走爱情的地图，不会让你迷路，在相爱的国度过我们的幸福，放下包袱，让最简单的幸福留住。简简单单，不紧不慢，跑得太快会摔得很难看，一切都岁月命中循环，失去后才懂得什么叫平平淡淡，简单的幸福。吃饭啦，炖了一个鸡和土豆，拌了一个黄瓜，这啥呢，金针菇，然后炖了一个鲅鱼，炒了一个鸡心，我今天再陪你喝点啊，嗯，喝不喝？喝的白的啊，喝的白的，行啊，哎，没喝完就上头了，你喝一下留住。刷酒疯就扔打击啊！我喝完酒刷酒疯啊！嗯，差不多。这拿着这些埋的鸡。简简单单，不紧不慢，跑得太快会摔得很难看，一切都岁月。命中循环，失去后才懂得什么叫平平淡淡，简单的幸福，不会再有孤独，在漫长的旅途等下一站结束，他们送的祝福最珍贵的礼物，原来爱是不会再有孤独，在漫长的旅途等下一站结束，他们送的祝福最珍贵的礼物，原来爱是那样简单。这说喝多了，你喝多了，喝多了，喝多打你玩儿的，给你灌，你这喝多打我玩儿，真是哈、现在是过年了，宠你，让你喝两杯。这个今天十五结束了，以后就不准再喝了啊。让最简单的幸福。请问家里户口本第一页是谁？第一页、不知道，户主啊。谁的户主？你啊。那你还跟我嘚瑟个屁呀、我户口没在你户口上啊。黑户啊，给你个机会吧，重温一下以前嘛。怎么说明在以前？我吃完饭，你给我洗洗脚，按按摩呗。哎，我以前怎么天天给你洗脚，给你按摩了？嗯，你作为这种洗澡洗脚，不是你怎么把我给我说的我成啥了？洗脚，先把我骗到手机，我就给你洗过脚。你怎么不会再有孤独，在漫长的旅途等下一站结束，什么事实，哪个事实，没了，太喝了、喝多了，行了，喝多，我喝多了不给你机会了，行了，你又给我倒一杯、干嘛呀你、你先给我灌醉了，你是不是先给我灌醉了啊，来来来，你是不是把我灌醉了？我能喝过你啊？
你看多了，激动了，喝的来，筷子都打我。十多年以前你也是这么说的，哎，我不会喝酒啊。我本来就不会喝吗？我傻呵呵。慢说话，把我自己交代了。你怎么现在胡说八道呢？嗯，